今年的70系列的更新特别强啊，中国中国人肯定是感到开心的。CPU、GPU、NPU、ISP、存储、调制解调器、基带、SOC 这些全国产的，目前没有一个国产机能做到这种啊，只有华为。这个机器呢，就是 Mate 70 RS。膜还在哦，膜还没撕哦。这个必须要让这个铁粉一起见证撕膜的时刻，我一个人不能独享啊。这个是金色，这个呢是红色的。我们现在先把膜撕掉啊，开始走。OK， 漂亮。这个膜一撕起来之后，这个盒子大气的感觉就来了。这么一撕掉，走。我先看看红色的有多骚啊！今年的这个70、90、20提升了很多东西嘛。大核是 2.5G 的，中核是83年的。这红色骚气啊！哦，这边的红色会深一点，然后这边的浅一点，但是应该是跟这边的金丝有关系，而且这边是有纹路的。OK， 我们先看一下配件啊，这壳子也漂亮啊，这保护壳一卡，我感觉更漂亮了。充电器我看一下多少瓦的，20伏5万 max 的话，那就是20乘以5等于100瓦。车充线2根，其他东西不看了啊，我们重点还是看手机。哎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非凡大师。先把它激活。今年升级的不单单是 GPU、CPU、NPU 这些升级了，散热也升级了，漂亮。OK， 燕鸣真声70 RS 1TB 的红色的机器，发布会一发布完之后，我把所有主播有关这个 Mate 70的那个视频全看了一遍啊，我现在对这个了如指掌啊，特别期待看一下内部的这个核心、运行内存、储存，反正整体性能40%。这肯定是不会错的。今年的这个 GPU 是个马良920，跑分是可以赌出来的，而且基本上就是表现跟骁龙8-2持平。就是今年华为这个 Mate 70一年基本上相当于其他的 CPU 干了2年的这个量，在这个 Nex 系统下面，我感觉它的表现会更好。今天提前拍了跌落测试的时候，那真的是把我激动坏了，太硬了。跟苹果的那个钛合金硬度对比试了一下，哎，牛逼，确实很硬。我拍夜景的时候是在这个地方拍的，现在看上去是乌漆抹黑的。苹果16也做了对比视频，反正就差距很大，真的差距很大。9020频率，核心12个，这数据太多了，我这一眼都看不完。然后今年的9020还集成了这个卫星通话模块，也是在 CPU 里面了。然后5G 杠 A 的 SOC， 反正就一步到位。我们现在先研究一下，现在是从后壳拆，还是从屏幕拆？后壳是这样的。漂亮吗？70是这样的 ，IS 今年的每一款的颜色都很漂亮。你看这边有点像翅膀，天使的翅膀都很漂亮啊。我先试一下看看啊，能不能打开啊？我要保证外观完整啊，这花钱买的，不能弄坏了哦。直接开拆，可以了啊。我慢一点啊，冷拆不加热啊，不加热，尽量拆的思维一点啊。拆其他机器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那时候非凡大师我拆的也非常的师傅，一点关注的师傅点波关注啊。事隔1年，看一下今年的70、90、20能给我们带来多大的惊喜？哎，好紧张，好紧张，这属实有点紧张了。最近几年给我们长脸了军工，还有剩下的就是华为。哎呦，我手机没关机哦，手机没关机，等一下酒精进去了，把我的屏弄坏了，不可惜了吗？这我感觉应该不是从后壳拆的，啊，是从后壳拆的。好，我们现在不能进去太多。我怎么感觉拆错了呢？怪怪的，好像不是从后壳拆的，因为正常的机器如果做这么硬的话，这有点太硬了嘛。你看。这直接干进去拔都拔不出来了，你看，哎呀，我现在急死了，几万人看在这边扒后壳扒不开，给我整丢脸了。好像还是从屏幕拆哦，这是屏幕边上的胶，这屏幕边上的胶，我先把胶破坏掉看一下哦，应该是从屏幕拆吧。正常的那个后壳，它不可能这么硬啊，不可能这么硬，这硬的有点过分了。今年的这个玄武架构那是真的硬啊，真的硬！我搞半天没搞开哟，不是一般的硬，是真的硬啊，是真的硬。好，一圈削完了啊，我等一下看一下能不能起得来。加热之后会好一点点，看出来提升了5倍，果然不是吹的啊。从目前的这个拆装的这个难度来看的话，它确实就是特别硬了。我指甲都干坏了，哎呀，还是下不来啊！我的天，这怎么有点尴尬了？不
们要拆一个后壳，天干亮了，它也没法搞下来吧？哎呦，拆了一身汗哦。这个有点像我拆过的最结实的手机里面，还要结实好几倍呀。是从后壳拆，这个做的也太结实了吧？从这个地方拆的方向是没有错的，它只是今年的玄武架构把整机做的更结实了。然后呢，内摔，现在它有多结实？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手我是没有抓着啊，就是这样，它就夹住我的手了，掉不下去了啊。今年的这个抗摔是提升了20倍，比上一代的 Mate 60要提升20倍哦。我也是服了，搞这么结实，这修手机的不饿死吗？乖，太牛逼了，这真的。美国佬要是买回去，他不看我这个视频，打死了他肯定拆不开，你信不信？还有小日子，他们买回去肯定拆不开。乖乖，这太硬了，估计他到时候要反复看我这个拆解视频，看个几趟之后，他才能把它打开。可以了。但是现在如果真碎的话，不能怪我啊，这个是它太结实了啊。然后我现在是用4根手指插着它往下推哦，我的指甲已经报废了哦。你听这声音，你们听这声音结不结实？乖，哎呀，牛逼！这个地方应该是防震的，其他的手机没有这个结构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看这里，就是在手机的背壳，你看这边，这个是硅胶啊，硅胶不是塑料，是硅胶哦。这个地方还贴了硅胶，但是它整体的结构，今年的这个胶我不知道是不是全新的什么胶，硬到没朋友了。看一下这个粘度，你看这里，我已经把它破坏了，但是酒精也挤了很多，它现在还是很粘。你先看我指甲啊，我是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它搞下来了，指甲都搞成这样子了。我先把手弄好看一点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上下部分的结构，为什么它抗摔提升了20倍呢？看这里，钛合金的，是钛合金的框哦。然后呢，这边好像也是钛合金的吧，一体的。仔细看，就大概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基本上这么掰，估计都掰不断了。这个是一体的，电池是在这个下面的。然后请问下面看啊，请问下面，这有点激动了。然后我们看这边结构为什么会变强？看这里啊，中框内部走，一体的哦，没有缝啊，一体的到这边，好到这里，然后这边一体，然后走到上面。这是天线，天线是开草的哦，这边没有开天线啊，是一体的，然后这边也是一体的，但是天线下方就能看到，它这个肯定是实心的。然后像头在这里，像头好像业务是全新，对，全新的模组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把镜头保护好。OK， 主板呢现在就是肯定是在这个里面了，把螺丝起完，看一下整体的结构，把我拆兴奋了。拆了一身汗。好，螺丝线取出来，先取哪里？我现在都不知道怎么下手。先取哪里？我看下结构，应该是先取这个模块。对，2个细天线不弄乱了啊，天线都在这里，取好。乖，这喇叭一看就是专门为这个机器开的模，你看这边斜过来，绕到这个区，喇叭在这里，像头、无线充、开机键、指纹、像头全部先拿掉看一下，这个下面应该是有螺丝啊，走。这个文化水平不高啊，只能用牛逼代替了，没有更好。还有什么可以用的语言啊？你们可以想一想啊。屏幕、尾插小板、电池，这几程度啊？这颗螺丝，像头是扣在反面的。前置要先取，那就是从这里开始，前置取眼着，这里还有一颗这么大的螺丝，哇，在这边挑半天，走，应该现在可以了，哎，可以了，搞定，哇，对，这像头，难怪拍照的性能会比苹果16 Plus 强那么多，底这么大了，这已经超级大了，漂亮，红分像头哦。然后我们看这里啊，我们看这个结构，它的这个整体结构强在哪里呢？刚才我们就后壳拿下来的时候就看到了，电池到主板这个框哦，它这个是一体的，电池是在这个里面，电池是保护在这个里面哦。如果我们要拆电池的话，要看电池的话，就是需要拆屏幕了。那现在我们开始拆屏幕，把屏幕取下来之后，我们就能看到它的这个整体的框架就能看到了。然后等一下我们把这个屏取下来。屏估计也很硬啊，但是我不知道等一下取屏的时候会不会把这个屏给取坏。取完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整体
但是有一个好处哦，现在就是如果它整个壳子做成这种状态，实心的这种，那么抗摔肯定是不用说了，大家都能理解，它不是拼的那种，那就很结实。主要的是什么散热？散热一体的这种散热就不会说，某一个区域特别烫，那基本上应该是不会了，就基本上能散到周围全部，应该是很快的能把温度平均出去，还是要看前面的这个导热部分啊。所以我们现在拆导热部分，现在我们能看到啊，从这下半截到上面是一体的。然后我们再看看这个地方大概是不是一体了啊？卡槽现在变得很短哦，哎呀，搞半天卡槽忘记看了。那现在应该是横向卡槽了。它现在这个区域做窄了之后，就可以把电池拉大。但是呢，不是说把卡横一下，然后就能增加空间，不是的。像下面的对离滤波、松化器、喇叭、天线，整体的结构都要改哦。所以呢，每一代的升级挤压出来的一点点空间，那都不是想的那么简单。这没有参考啊，只能拆了。这边应该没有螺丝了啊，没有了。OK， 喇叭也变窄了，尾插、屏幕啊，屏幕在这里看到了啊，小板，所有的细节都比上一代的密度更高了。不要看这个线性马达变小了，厚度增加了。所以呢，它应该是多层了，所以呢，它的震感肯定是跟上一代是一样的。卡槽真的是横过来了，窄了好多了，也是一体的啊。我们再看一下，看这个地方，来这边到这下面啊，然后呢，它也是一体下来了，一体下来，一体下来的话，这是尾插，一体的，震动，指纹加开机键，这边是防水的哦，这个是防水的，水是进不来的，这边已经堵死了。然后剩下的等一下拆屏幕，我这个位置拆不了屏幕，我要换到其他的工位上面才能拆屏幕。所以呢，没点关注的点波关注，不错过剩下的任何细节啊。